我丢，这里好多瓜呀！不会是钓鱼吧？先用个燃烧瓶试试水。还好我刚刚没过去捡啊！这些人太老六了。我到底要看看这些人躲在哪里玩钓鱼？怎么这后门给堵了？我真服了这些老六，以为这样就能挡住我吗？必须教他们做人。首先扔个闪，到正面封个烟烟。兄弟们捡瓜啦捡瓜啦！太美鸡鸡了。我的西瓜呢？都怪你，我的西瓜全没了。居然是小姐姐在钓鱼。我也不知道，瓜咋没了呀？都怪你！我太过分了，我居然去偷小姐姐的西瓜！呜呜呜呜！我太不是人了。没事，我包里还有瓜。居然还有私货。